榴莲，榴莲，过来，妈妈给热热，给热热。知道吧？吃一口吧，你妈，就吃一口，吃一口不行吗？帮我推开。不能吃吗？啊，给你，给你啊！啊，给你，给你。今天又是我可爱的一天。梆啪啷啪啷梆啪啷啪啷巴拉巴啷梆梆，梆啪啷啪啷梆啪啷啪啷巴拉巴啷梆梆，被我的色。我怀疑我这养的是猫吗？应该是羊吧，人家的话吃树叶。妞妞，你吃了我怎么做饭啊？我2个月没出门啊，我就感觉自己就精神都崩溃了。我以前不是这样的，我以前也很漂亮。你是给钱就随便摸的小猫咪吗？是啊，给钱就可以随便摸呀？可以呀。有请我们村的村花们闪亮登场！
哪个小朋友半夜不睡觉？哪个小朋友半夜不睡觉，我就到你家里过来抓你，把你抓走。睡不睡？姐姐微信来啦！就说吧，像我们这种有狗的，没事还可以在家里晒着太阳撸着狗。你们这些没有狗的，一天都在家里干嘛呢？吃吧。啥馅儿的，大宝？小朋友，你是否有很多问号？为什么？别人在那看漫画，我却在学画画，对着钢琴说话。别人在玩游戏，我却背着 ABC。我想要一台大的。最近还歪得很，咋歪？2人说，3人说，反正3个好老实。再过2个，大半夜。洗好了吗？好了。哪个小朋友半夜不睡觉？哪个小朋友半夜不睡觉，我就到你家里过来抓你，把你抓走。